就是在游学那段时间认识了一个日本的朋友，后来这个朋友变成一辈子的好朋友。这个我反而是哈站在您正方的，为什么？你看，我有个朋友就讲了一个很有道理，他说朋友就像一扇窗，让你的视野不同。好像我们都认识哦，周华健的歌，宪哥，宪哥，你知道吗？这是伍思凯的歌，不是周华健。这首歌叫《分享》。今天晚上是你的重新写歌单。